本科，哼，国企，哼，刚毕业就想要5000，技术员就给3500。了解我们公司吗？知道我们学校吗？22岁太年轻，没有经验；12个小时太长，我一点自己的时间都没有。知道啥是5盘1图吗？你这有五险一金吗？能接受长期加班吗？能按时发工资吗？干工作你得无私的奉献，开公司你也得有点底线。你能给公司创造什么价值？你们能给员工开出什么样的待遇？你这么说，我们真的很难办。你们这么干，迟早也得完蛋。